老板娘，你这个空调买多久没有清理过了？买回来就没有动过呀。你一个人住吗？没有啊，我跟我老公住呀。你老公什么时候回来？你想干嘛？不要乱来。我还能干嘛？你老公在这里存了1万块钱，把那个进门给堵住了。来拿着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师傅别走，帮我看一下其他地方有没有钱。